白如雪，出生于名门世家，独立干练不娇气，多年来一心一意为这故事做奉献，这次还敢为东阳涉险，这样的女孩才是我理想中的儿媳妇。不知道宋夫人这次来又有什么指教？这么多年了还是只肯叫我宋夫人啊。行，我也不废话，我还是那个想法，张宇必须滚出顾家。东阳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这是张家的计谋。说完了，顾家有一套考核标准，他要是不合格我也不会留他。他只是顾家的第一步棋，我听真真说了，他的妹妹张可怡接下来想进去顾氏集团。东阳，不是我危言耸听，顾氏是你的心血，不能让那些另有所图的人打他的主意。哦，我本不想让张可怡进入顾氏，听宋夫人这么一说，我决定让她进来。东阳，你一定要跟我作对吗？那你特地到这里来的目的又是什么呢？你和顾家已经没有关系了。我难不是为了你们好吗？再怎么说我也是你母亲阿诺的奶奶。我看宋夫人是希望我保留顾氏最好的状态，然后以我母亲的身份来分一半的家产。当年我也是迫不得已，宋氏那时候都快支撑不下去了，如果我不那样做就会面临破产。不要说了，这是顾氏，你走还是我叫保安请你走，你自己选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我走。这道题错了，阿诺还要再检查下。张宇姐姐，你放过我吧，算我对了好不好？少爷打来电话。爸爸真好。张小姐，少爷吩咐我你也去电话旁边等候下，他有话想和你说。我？爸爸，你说说张宇姐姐吧，她跟你越来越像了，对阿诺的作业管得好严。哦，那样不是很好吗？是爸爸把张宇姐姐带坏了。是这次你碰到克星了，我听阿克说你表现不错，这次回来带你很喜欢的葡萄蛋挞好吗？我就知道爸爸最好了。对了，多带一份给张宇姐姐。小雨在你旁边吗？让她听电话吧。张宇姐姐，你的电话。小雨，这几天我不在，阿诺没给你添麻烦吧？放心好了，阿诺这几天很乖，作业明显进步了，你就安心工作吧。我们刚刚的对话像不像夫妻？你如果让我接电话只是想调侃我，我可要挂电话了。好好好，说正事。小雨，我在投递的简历里看到了你妹妹的简历，你妹妹张可怡想来顾氏工作。是的，可怡确实希望通过我的关系进入顾氏，不过我已经拒绝她了。哦，拒绝她？你不怕她到时候报复你？可是公司规定就是公司规定，东阳，招聘按照顾氏的标准去做就好。东阳，奇怪，东阳怎么不说话了？顾氏，完了，我怎么可以指使顾氏集团的大总裁去做事情？是啊，小雨连我这个大魔王都不怕了，还怕什么张可怡？你再取笑我，回来让你吃胡萝卜。小雨进步了。这么说你很满意？等我思考下你这句话里的诚意。爸爸怎么和张宇姐姐扯了那么久？阿诺怎么了？爸爸，张宇姐姐，你们有那时间讲电话，不如早点在一起给阿诺添一个弟弟妹妹吧。阿诺，你别乱说。